大家好，我是小魏，咱们先来看个视频。我操，帅死了，太帅了！哎呦我去，这家伙太帅了！解释了很多次了，就是我睡觉了，解说的时候睡觉了，然后被罚款，然后被停职1个月，然后上了热搜第2。哎，对，我写过一篇东西，你要看吗？就是我整个这个解说睡着了的全部过程，你要看吗？我专门事后，因为我事先如果我当时写就会被认为是蹭流量，所以我过了很多半年，老有人问我说你为什么你睡觉的时候你的搭档不叫醒你？然后他们就说我那个搭档有问题，我就写了一篇文章，详细的记述了当时是怎么回事，不怨我的搭档，因为解说的时候呢，我们俩离了10几米。因为我当时困了，我就离开了解说台，我就到了10米外的一个沙发上，我就这么躺着。现在皇马进攻，我这么躺着看。他说一句，我说一句。皇马现在右路进攻啊，一个叉跳的配合，下底倒三角，哎呦，这球很危险。巴黎右手转攻，现在巴黎姆巴佩没有姆巴佩的时候，我那一会儿，我这好球，我射门，比赛进行到第72分，现在比赛进入到第81分钟，场上比分还是0-0啊！这场比赛确实双方创造的机会并不多，现在距离比赛时间所剩无几了，留给巴黎和皇马的比赛时间不多了。在这种状况下，看看双方最后教练还会有什么？就这个意思，就整个给你描述的，又被警告了。大家感觉这个董路搞不搞笑啊？我看了之后，我是被笑的，真的肚子都疼了。我感觉他太搞笑了，他不要再当一个什么足球评论员了，他去转行干这个喜剧呀，当喜剧演员，去演电影去，我保证他票房不错，真的是太搞笑了。大家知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个是董路啊，近日在这个直播间就是还原他当年的荣耀的事情啊。就是因为这个国足的事情，对吧？登上了热搜，他就在这个直播间里面啊，回答网友们的问题，把当年的壮举啊给还原一下，可以说还原的特别实在啊。就是在2015年，他就是在凌晨的时候啊，解说这个欧冠皇马就是和这个巴黎对战啊，就是这个下半场，在凌晨的时候解说的，结果呢，就解说就打呼噜睡着了，大家都知道对吧？那个欧洲那边的时间跟我们这边时间不一样啊，我们这边是夜晚，他们那边对吧正在踢球，所以呢这个他在解说的时候啊睡着了，但是呢他没有一丝的愧疚，没有一丝感觉到丢人，反而呢感觉是非常正常的事情，我解说就睡着了，在他的心里面呢感觉好像是非常的荣耀是吧？怎么连一点这个愧疚之情都没有呢？我现在对他这个人的三观啊，都感觉有点对吧，不正了对吧？不符合逻辑啊！这个毕竟是专业人士懂球的评论员啊，在这么大的赛事跟前，还居然能睡着了，还打呼噜。而现在在直播间还原当年的过程啊，就是感觉他内心非常的自豪似的。你看看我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啊，就不是睡着了吗？还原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多网友在看了之后啊，对这个董路啊都表示无语，有的说他不当这个喜剧演员可惜了，有的说他就是没素质是吧？还有的说他没有责任心，一点这个廉耻之心都没有啊！这么重要的赛事，你居然说睡着就睡着了。对此呢，我发表一下个人的看法，我认为这个董路啊，他就是一个不按套路出牌的人，他这个人啊，没有什么原则。就是没有什么逻辑啊，我感觉他完全就是搞笑，在蹭热度制造话题，他根本就解决不了一些关键的问题啊。我们这些广大的球迷啊，网友朋友们也别指望能跟他讲出什么道理来了，你根本就讲不出道理来的，你再讲什么道理到他跟前根本就是行不通的，他完全就是不按套路出牌来回击你。大家也都知道他近期在这个直播间的表现可以说真的是
不当小品演员啊，有点可惜了。他应该去转行，应该去演小品、演喜剧啊！哎，真的是太有这个搞笑天赋了。我感觉啊，他不适合做这个足球评论员，不适合去搞什么青训。他要是以这种态度去搞这些东西，是吧？再把这些踢球的直接搞成演小品的了，每天就是说一些搞笑的段子。对他这种人啊，真的是没话说，三观不正啊！明明是应该感到羞愧的事情，应该道歉的事情，应该非常庄严的事情，他却说出来就是非常的荣耀，非常的高兴，表现的非常的无所谓啊！从这里就可以看出啊，没有一点的责任心啊！不知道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一下。喜欢本视频的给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